我们已经滑出去了，没关系，就让它滑向我的男神吧。你们把自己的行李在空地上放好，十秒钟内在消防车前排成一字横列，快！ 关小迪就关小迪，你这么微笑，几个意思啊？她是你女朋友吗？当然不是。你们不要以为今天的训练就结束了，这只是你们噩梦的刚刚开始。 你认为我们这次学员的质量怎么样？现在下结论还太早，不过可以肯定，刺儿头不少。刺儿头多是好事啊。好了，就这样吧。